Hello，大家好，我是老三。因为本人现在急需资金周转，所以现在打算卖掉5个小牛犊，两公三母。如果有想法的朋友可以过来看一下牛啊。还有就是懂行的朋友帮忙看一下这5个牛犊能值什么价钱。接下来给大家看一下这五个牛犊。这五个牛犊都是我养的这些母牛生的。本来现在还不打算卖的，春天少料比较多，也是牛赏膘的季节。正因为本人现在急需资金周转，所以现在打算把这五头卖了。这几个牛犊都是在6个月到10个月时间，我的这些牛全部是以放养为主的。我这个牛它也是土杂王牛，不是土牛，这种的话要稍微比那些土牛赏识要快一些。我这种牛的话有一些利木善的血统，它是利木善远带杂交，母牛赏到600多斤应该会有的。如果有想法的朋友随时欢迎来看牛。但是跟你是谁嘛？好了，这期的视频就给大家分享到这里了。各位懂行的朋友帮忙看看这5头牛值多少钱，欢迎在评论区下方点评留言。